以前特别喜欢写日记，不管发生啥都往日记里写，每次写完就藏抽屉里，还以为爸妈不知道。直到有一次我把自己数学考60多分写到日记里，结果第二天就莫名挨了顿打。后来又把弄坏家里电视机的事情写到日记里，当天晚上连饭都没有得吃，还要我给电视机守夜。终于意识到爸妈肯定偷看我的日记了。但好在恼羞成怒的我很快就冷静了下来，硬碰不是办法，既然他们那么喜欢看，就让他们看个够。是我开始在日记里胡编乱造，什么好人好事、感恩父母、伟大梦想，通通安排上。之后我的零花钱就从1毛涨到了5毛。每当自己考试不及格的时候，就写自己努力学习却得不到想要的结果，对不起父母，我对生活失去了信心。当天晚上本来应该挨一顿毒打的我，吃晚饭的时候爸妈使劲给我夹菜，还对我说失败是成功他妈。我已经够努力了，下次肯定能取得好成绩的。而我想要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就会在日记里写同学都有。但是我知道爸爸妈妈很辛苦，我不能成为他们的负担。第二天爸妈就会主动给我买回来了。久而久之，这本日记简直成了我的愿望清单。写啥有啥，渐渐的我开始膨胀了。有次请了几天假，每天准点出去玩，晚上回来的时候就写自己今天又学了好多知识。但是天下没有不漏风的墙，这天出门后，班主任居然来我家，问我爸为什么我最近没来上课，而且为什么不接他的电话。我爸一脸震惊的说没有接到过他的电话啊。结果老师就当着我爸的面打给了他，我爸来电显示了4个大字：诈骗电话。下午回来的时候，我爸面色阴沉，问我今天学到了什么。我顿时虎躯一震，不过脸上还是镇定自若，随便编了几个故事，我就赶紧回到了房间，打开日记本，发现里面写着几个大字：出来挨打。那天晚上我差点被我爸打断了脚，骗你们的啦，手脚都断了。你们小时候有没有幻想过电视剧里的情节？记得7岁那年第一次流鼻血的时候，我惊呆了。那一刻看多电视剧的我，以为自己得了不治之症，生命即将走到尽头。想到电视剧里为了治病倾家荡产的剧情，我觉得不能拖累家人，于是我把这件事情藏在了心里，导致我每天上课都心不在焉了。同桌感觉到了我的心事重重，就一直追问我怎么回事。我最后没有忍住，就把自己得了不治之症的事情跟他说了，还让他帮我保密。同桌满口答应下来，还跟我发毒誓说，如果他把这件事情告诉别人，他就永远考试不及格。可惜我忘记了，他考试从来就没及格过。于是下午全班人都知道我得了绝症。从那天起，大家都对我开始关心了起来，无数零食被塞进了我的抽屉里，还有心理承受能力差的同学居然哭了起来，就连平时经常欺负我的同学都来跟我深刻道歉了。伴随着大家的安慰，我更加坚信了自己得了不治之症的事实，同时活下去的欲望也更加强烈了。想起三国里诸葛亮7星灯续命的剧情，为了向天再借500年。放学回家后，我拿了家里的7根蜡烛，简单的收拾了几件衣服，又把同学给我的零食装进了书包，接着就去山上找了个风水宝地，点上7根蜡烛，开始摆7星灯续命。听说彼岸花开便是重生，最后村里几十个人举着火把找到了我，他们用实际行动告诉我彼岸之花是开不了的，但是我的屁股之花可以开得格外灿烂。我们高中军训的时候，教官都很年轻，跟同学年龄差距很小，导致我们都比较胆大。有次教官要我们在操场上围成一个圈，然后2个教官在里面教我们唱歌。这时候我鬼使神差的起哄，让2个教官打一架，看看谁更厉害。听见我这么一嗓子，同学们都兴奋了起来，纷纷让教官打一架。遗憾的是教官不吃这套，反而叫带头起哄的人出来和他俩切磋。我顿时一惊，因为大家都会沉默不语，然后教官不了了之。没想到这群家伙根本不念及同窗之情，听说教官要和学生 PK， 反而更加兴奋了。我就这样愣是被他们推了出去。此刻瘦弱的我离教官只有1.5米，实力差距非常明显。就在这危急关头，我想起来我爸小时候教过我的一套武术，于是我赶紧先做了一些热身动作，结果人算不如天算，我踢腿的时候踩到了鞋带，然后就向前摔了下去。摔倒的过程中，我顺手扒下了教官的裤子，当时红色的底裤和天边的晚霞一样的灿烂。那一瞬间全班都沸腾了，发出了震耳欲聋的尖叫声，连其他班的同学都跑来看。是教官面色铁青的看着我，好在我临场反应能力特别的强，一下子就想出了化解尴尬局面的办法。我立马激动的对教官说，教官你穿那么红，今年一定是本命年吧。当天晚上我脸上的巴掌印比教官的内裤还要红。后来学校的同学见到我都会问我一句，你就是那个仅凭第3套广播体操就把教官的裤子都打掉的同学吗？甚至还有同学把我传成了神偷，神不知鬼不觉的偷了教官的皮带。当然一战成名带给了我很多烦恼，经常有学过武术的同学来找我切磋，经常把我打得满地找头。然后我就问他们不怕我这个神偷吗？结果他们跟我说穿了3条秋裤根本没在怕的。小时候看了很多奥特曼的电视，久而久之也想买一个奥特曼模型，但是2位数的价格对于每天只有5毛钱的学生来说实在是太多了。有次我看见别人捡瓶子，顿时一个生财之道在我脑海中成型。对哦，捡瓶子卖钱不就可以买奥特曼了吗？从那以后，我每天上学放学的路上都到处找瓶子，瘦小的书包被塞得满满的。久而久之，这件事情被大家看在眼里，同学们都把自己喝水剩下的瓶子送给了我。后来事情传到了老师耳朵里，把我叫到办公室问我为什么捡瓶子，当时脑袋一片空白。好在我内心足够
够强大。加上当时电视剧看多了，立马反应过来对老师说：“我爸最近在工地扭伤了腰，妈妈带着弟弟离家出走了，在家里都靠我一个人在支撑。”老师听到后都惊呆了，接着就叫我先回教室。上课的时候，我偷吃同学给我的火腿肠，老师突然走了下来，吓得我连忙把火腿包起来丢进垃圾桶。等下课的时候捡起来还是干净的，我又吃了起来。结果这一幕正好被路过的校长看见了，他找我的班主任问清原因后，第二天早上全校就召开了师生大会。凭借他多年的演讲经历，把我的不容易讲得淋漓尽致，感动的全校师生痛哭流涕。接着校长又号召大家给我捐款，同学们你一毛我一毛的踊跃捐款，最后到我手上居然有3位数，兴高采烈的拿着这笔钱去买了奥特曼。回家还把这件事情告诉了我爸，结果奥特曼直接被我爸摔断了腰，当场去世。最后家里人还把我拽到学校，把所有的钱都退了回去。后来我还是买到了奥特曼，因为老师问我妈为什么离家出走的时候，我妈打我没控制好力度，把我手给打骨折了。3个月的超长假期，这种快乐你们是体会不到的。我们高中食堂打饭就像打仗一样，去的晚了别说是肉了，连残渣都不剩。所以大家为了能够尽快打到饭，都喜欢把碗带到教室里，然后藏在抽屉，这样一下第4节就可以直接跑去食堂了。记得那天第4节是语文课，老师让我们背课文，大家都各背各的，教室贼吵。这时老师的手机铃声响了，早上没吃早餐的我饿出了幻觉，还以为是下课铃响了，又因为我们教室是在1楼，于是我二话不说拿出盆打开窗户就直接跳了出去。尴尬的是，等我跑了10几米之后才发现下课铃好像根本没响，其他同学也没有出来，然后语文老师好像也从教室里面要出来找我了。当时我灵机，直接跑进了厕所，想着等语文老师走了我再出去打饭，这样肯定能抢到肉。结果我刚进去，下课铃就响了，顿时厕所外全是人。这时候我要是出去，肯定会被他们发现我自带碗筷，到时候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于是我赶紧跑到厕所隔间，关上门，打算等人走了再出去。结果进去之后才发现门把手居然坏了，锁不上，我就只好一手拿着盆，一手拉着门。好巧不巧的是，这时候有个憋急的同学使劲在外面敲门。正当我打算告诉他里面有人的时候，他用力拉我，连人带盆直接摔了出去。我的盆在小便池里整整滚了1圈，完美的接受了圣水的洗礼。还有几个同学因为被吓到了，弄得满手都是。而就是这碗筷与地面碰撞的声音，直接奠定了我高中3年美食家的地位。后来舍友看我的眼神都变了，社长还关心的对我说：“我跟你说到遍了，以后少吃那点东西，虽然管饱，但是不卫生啊。”而且每次我从厕所出来，都会有同学亲切的问我吃了没。小时候大家都喜欢拉帮结派，特别是二哥和阿志家里有钱，辣条多，谁也不服谁，就各自成立了青龙帮和白虎堂，里面个个都是人才，讲话还好听。而我作为每天都能写完作业的优秀学生，自然是成为他们极力拉拢的对象。毕竟只要有了我，全帮派的作业都有着落了。当时甚至有得张之助者得天下的美誉，而我作为作业总负责人，身价自然也不低。最后二哥以每周4包辣条的天价才签下了我。而我每天的任务除了写作业以外，就是出谋划策帮助二哥吞并阿志的势力。而我作为一个连鸡兔兔都能口散的小学生，不出3天就献出了第1个计策，苦肉计中出间谍。二哥听到后直呼马卡巴卡，就因为我身份特殊，二哥便派我去当间谍。毕竟没有哪个帮派是不会想要我去帮他们写作业的，但我亲口提出的苦肉计却被用在自己身上，择日不如撞日。当天二哥就当着白虎堂的面把我一顿胖揍，好在这顿打没白挨，白虎堂这群菜鸡居然信了，急忙派人把我救了出去。接着在阿志一顿慷慨激昂的劝说下，我勉为其难的加入了白虎堂，并且直接坐上了军师之位。但让我没想到的是，阿志也想要我去青龙帮里当间谍，难不成我小小年纪就要上演谍中谍了吗？想想就觉得刺激，于是我毫不犹豫的答应了。但没想到他们智商有限，只会用苦肉计，于是我又挨了一顿打。而且为了真实，阿志还特地拿出了他老爸的皮带，这还不是最狠的。从那以后我开始频繁上演谍中谍中谍，谍中谍中谍中谍，隔三差五挨一顿打，真的是死亡如风，常伴无声。直到那个月黑风高的晚上，我妈让我去打酱油，我走在路上看见阿志和二哥勾肩搭背的谈笑风生，就悄悄摸上去听他俩说什么。二哥对阿志说：“张之助这个家伙，仗着自己作业写得好，整天神气的跟个熊似的。”对呀，这最后还不是落入我们圈套，这个月打得真他妈爽。原来事情真相是这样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5月22号晚8点，来我直播间听我如何制霸二哥和阿志。